大家好，我是西安家庭维修老李。今天一个老哥给我打电话，说他家壁挂炉去年清洗过，但是有一间房子始终都不热。只要你找到老李，这件事情肯定能够解决。如果你家烧的是壁挂炉或者是集中供暖，有一间房子或者两间房子不热，那就跟壁挂炉没有任何关系，可能是你家地暖分水器出了问题。就是这个东西，这叫地暖分水器。这是一个3组地暖管的分水器。咱们看一下分水器这个阀门这个地方，看是不是被堵死了。我不知道大家在视频里能不能看清楚。分水器阀门开关的这个地方最容易堵塞，看到没有？这里边全是水锈啊，什么脏东西之类的。其中有2根管子已经堵得严严实实。他去年是1个房子不热，今年估计2个房子就不会热。堵成这个样子，你拿清洗泵清洗，估计作用不大。想维修它也很简单，找一把螺丝刀搞一下疏通就能解决问题。拿螺丝刀扎进去疏通都很困难，你觉得找一个清洗泵能把这里面清洗干净吗？不要跟我说什么操作不规范，现场维修能修好就是硬道理。找一盆清水过来，把里面的水垢拿清水清洗干净。经过反复的疏通清洗，这2组分水器的水垢已经清理干净。原封不动的把2组分水器装回去，打压试一下有没有漏水的现象。如果一切正常，就可以通电试机。今天的地暖管维修已经搞完了，好了，收工去下一家。